保障工作的情况。不好，下面我通报当前重点生产生活物资进出京运输保障的相关措施。在国家层面，为确保进出京运输通道的畅通，交通部近日专门印发通知，要求各省级交通运输主管部门，在精准做好常态化疫情防控工作的同时，要加强协同联动，促进供需对接，确保进京鲜活农产品等重点生产生活物资运输三保障一通畅，即保障运输供需有效对接，保障应急运力及时调配，保障司乘人员防护到位，为北京地区人民群众重点生产生活物资提供更为有力的运输服务保障。具体措施包括：一是对向北京运送鲜活农产品的车辆，要严格落实绿色通道免费快速通行的政策；二是对持有北京市商务、经信、农业农村、住建等有关部门制发的应急物资进出京调拨转运证明的车辆，优先保障便捷通行。三是对北京市新冠肺炎疫情防控工作领导小组调运新冠肺炎疫情防控所需的救治消毒用品、医疗救护设备器材、生活必需品等紧急物资的车辆，按照相关规定办理紧急运输通行证，并免费便捷通行。同时，交通运输部进一步明确，对短期内向北京地区运送物资的司机、装卸工等从业人员，在体温检测正常和落实封闭管理的前提下，原则上不需采取隔离14天的措施。本市层面具体措施包括：一是建立了物流交通前方保障协调指挥工作机制，印发了物流交通前方保障协调指挥部工作方案，按照皆需即办的原则，统筹解决运输环节上的困难问题。二是由市商务局、经信局、住建委、农业农村局负责统筹组织各领域物资运输需求方、商市场、运输企业严格履行防疫安全责任，封闭式管理、人员不接触以及车辆严格消毒等措施，对经审核符合条件的车辆予以核发调拨转运证明，持证货车在进出京时可以快速便利通行。在有效落实四方责任的前提下，相关驾乘人员原则上在目的地不需采取隔离14天的措施。三是市商务局、经信局、住建委、农业农村局等行业主管部门均已制定了具体的运输保障工作方案和发证流程，核发物资调拨转运证明工作已于6月24日启动实施。截至6月30日，累计发放了物资调拨转运证明300余张，请有物资运输需求的单位与各相关主管部门联系办证事宜。那么，有关部门的联系电话呢，在5月26日已经对外公布过一次。那么，借此机会，我再给大家通报一下，市商务局的联系电话是88011095，市经信局的联系电话是55578191和55578591，市住建委联系电话是55597237，市农业农村局的联系电话是82031972。我就通报这些，谢谢大家。好，谢谢北京市交通委员会副主任、新闻发言人荣军的通报。下面有请北京市大兴区人民政府副区长何锦涛介绍汽车流动医疗队进隔离小区为居民服务。